女时代暌违五年，以完整体推出新专辑回归，没想到却意外陷入抄袭风波。有日本网友在推特发文指出 ，MV 中的15周年 logo 和迪士尼海洋15周年使用的 logo 几乎是一模一样，尤其是15的字型根本是照搬，引发网友热议。之后怎么敢这么明目张胆的抄袭，纷纷叫 SM 公司出来解释。虽然这并不是 SM 第一次出包，但对方是最重视版权的迪士尼，恐怕这次是无法装没事。果然就在延烧了几小时后， MV 导演也出面坦承错误，透过制作公司官方 IG 发文表示，在未经许可下擅自借用了设计，对此感到非常羞愧。在网络上搜索了15周年纪念的相关设计时，看到了适合的样本，然而没有确认过出处后就直接使用了。今天确认了该设计是来自日本迪士尼的纪念 logo， 对于自己在没有彻底调查的情况下使用，真心表示歉意，承诺未来在制作前会多方面进行更彻底的调查，以确保不会发生这样的事情，并向少女时代成员、 SM 娱乐以及观看 MV 的歌迷再次表达歉意。然而珍贵的15周年被这样蒙上一层灰，还是让粉丝们超无语。